说不说？说不说？说不说？要命了，又是第一次为你拼命。想喜欢一个不怕死的，告诉我事情的真相。温好是我的姐姐，我是因为她才来到这里的。我怀疑，她可能是发现张总洗钱的。所以才被设进灭口。所以说，这个就是张总洗钱的证据。我们只要把这个交给警察，姐姐车祸的案件就会被重新调查。除了这个，还有其他证据吗？姐姐的手机里只留下了很零散的线索，我找不到其他的证据了。有可能。我做的一切只是白费功夫。不会的，这些都是值得的。已经烧没了，你就这么小的劲儿啊？哎呦，刚都不用演，真的把我打晕了。什么时候能见到贝？主理人说了，继续今天这样的表现，你很快就会见到他了。问我这句话，他已经构不成威胁了，我要留下他。